麒麟焊接头换成双摆的清洗头流程，你第一步要首先把机器关机，我们的机器水箱都得关掉啊。关掉之后，我们首先先找到枪下方2.5米的位置，打开这个盖子，找到一个，然后找到之后螺丝松掉，就是一个大插头，好，拔掉，然后还有一个三线的小插头，拔掉，拔掉之后，这个焊枪的就可以先放一边，就可以先放一边。好，我拿出清洗枪的大插头，插上去。好，插好之后还有小插头，插上去。就先不用管了，插好之后，这边相同的，每一把枪上它都是两个水管，一根气管，在我们不确定的情况下，它的气管这里我们先把那上面的气管，气管一般都是单独一根，好，我们把气管拔出来插上去，现在开始拔水管，找到这两根小水管。它的两根小水管都是在不同的三通上面，这是在这一个三通，两个三通它水管不一样，那么这个时候我们相同的，好，两根水管，两根水管先拔第一个三通上的水管，拔出来立马插上去一个，好，这个就放在一边，这个就拔好了，然后另外一个把水管，原来的水管标着有标签，拔掉，好，再把另外一个插上去。好，这边就是原来的焊枪上的水管和气管全部已经换下来了，换下来之后我们第二步拔光纤。好，咱们现在看这个光纤，我们拆卸，第一步这个银色的环往左边拧半圈，好，拧不动为止，往上推一圈，推上去之后再拧半圈，往右往左拧半圈，好，拧半圈之后我们就可以拔出来了，这光纤棒就可以拔出来，拔出来之后我们确定这个光纤棒不要这样90度朝天，水平的方向，好，先拔出来之后先露出一半，我们把这边的一个堵头，好，堵上去，拔出来，堵上去，好，光纤棒装这边一样的，我们找到一个，它枪柄下边都有一个点，好，这个点找到光纤棒上的一个这个开口的位置，卡槽的位置，对准这个点，插好之后锁紧，先让右拧半圈，再往下拉一下，再拧半圈，好，这样子咱们的一个枪就换完了，可以把这一个原来的焊枪就可以都可以拿出来了，咱们的焊枪就更换完成了。